大家好，欢迎来到六四密码占卜，我是六四。今天的占卜主题呢是关于你和他的爱情指引哦。这是一个大众占卜，还是要跟各位强调一下哦。那这个无法对应到每一个人哦，那请大家呢听取一些比较对自己有益的讯息，那不要强行的套入哦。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哦，第一组的朋友，你们刚刚抽到的主牌哦，这个是第7脉轮的大天使乌利尔。好，那这个其实它主要是在讲这个头顶的顶轮哦。那顶轮它主要掌管的就是我们的直觉、灵性、预知，还有第六感，这方面的一些感知能力哦。那当然我在这边有看到这边有些阻塞哦，它并没有非常的畅通，但是也不用担心哦，大天使它会帮助你哦，在你的打开你这方面的一些能力，然后让你在直觉力还有你的灵性这方面能够开启，然后接收更强大的一些讯息。好，这是我所看到的哦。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哦，第一组你抽到的牌有哪一些牌哦？好，首先是钱币的国王，逆位，再是钱币5，审判牌，还有正义的逆位，世界牌，还有宝剑骑士的逆位，再来就是权杖4，宝剑3，隐士牌，钱币5，钱币2，以及宝剑8。好，这是我们刚刚抽到的塔罗牌哦。那这边对应到的星座能量呢，有金牛座、白羊座、双子、处女跟天秤座。好，这是主要的星座能量，给大家参考。好，那我们进入我们的主题哦。那我们首先看到我们的塔罗牌上面那我在想，对方应该是一个蛮成熟的然后年纪也稍长的一个人哦。那个性上面会比较固执，比较执着对于一件事情的看法上面比较不容易去改变，所以当他决定了，或是他下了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决定，他就会很执意的要去把它完成，然后也比较无法去接受别人给他的意见哦，比较固执一些那但是好的地方就是他是一个务实的一个人然后事情都会深思熟虑这是他的一个特性。那当然我这边有看到那他可能在最近就是也是卡顿了遇到了一些麻烦当然有包括可能有财务上面的也是出了一些状况，甚至就是说他可能很多的事情都有一些不顺然后就是遇到一些障碍的部分那当然他对于你们之间的感情呢，实际上他看得出来他其实是想要做一个结束，对，那他觉得这么一直没有办法很明朗那在他心里一直怎么讲，就是挂碍着，所以他很想要做一个决定实际上他心里其实已经很明白很确定的，就是他已经决定要斩断这段感情了，对。那所以呢，其实在这些塔罗牌里面，其实
已经感受不到那个感情的交流，没有那个感情的交流哈。所以应该你们之前其实已经这怎么讲？就是说大概就是已经分开了一段时间了，好，只是没有把话讲清楚。对，但是对方他已经觉得是时候该把话说清楚了，所以他已经有这样的一个打算哦。对，那他也觉得其实对你其实也是不公平的哈。那可能对，对于你的感情，他没有办法再继续，所以他对你来讲，他是有一些些的歉意的。那有可能你们是有远距离的，远距离的，那甚至是心的距离是遥远的，那不是真正的距离，而是心是很遥远的哈。已经没有办法达到你们的共识，好，然后一直停滞，好，没有办法再继续下去了。那所以他有想要，不要再拖延了，因为你们其实已经这样的状况已经持续一段时间了哈。那他有想要把它摊牌，然后讲清楚，对，然后不想再继续这样子下去了哦。那这边我讲到这边哈，那你们对应看看，若是觉得完全不符合的话，那我想这个讯息就不是给你的，那就会建议你去听其他的2组好的解牌。那若是你觉得70-80分，有对应到，那我就觉得你是可以听下去的哈。那可能这里面就真的会有一些讯息是要给你的。好，那我们再继续看下去哦。那这边也可以看得到，有可能哦，他少部分的他是有家室的人，对，他是已婚的，已婚的。所以他非常的就是很心痛，对，因为他痛苦的原因就是对两边都对，他会觉得是一个很煎熬的一个过程，所以他也一直在寻求解决的方法，甚至有想过到底要跟谁所以他一直有在心理上面去做一些衡量的。那这边一而再再而三会看到他应该确实你们之间应该会有一些财务的状况，有一些财务的状况，资金的匮乏啦，这方面这个牌很明显的有这样的一个讯息出来。所以这个是不是你们要分开的原因之一呢？也有可能，也有可能是这财务上面的无法就是处理得很好。那对他一直有想要改变这样的一个状况，但是他也试过，但是还是一样有很多的层层的关卡，所以让他决定要放掉这段感情，放弃这段感情。对，这目前是他的一个想法，这是他的一个想法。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对应的星座能量这边有金牛、白羊、双子、处女还有天秤这几个星座，那可以供你参考一下那没有对应到也没有关系这是主要的是一个星座的能量。好，那再来我们再来看
那我想你这边也是如此啊哈。其实但是我必须跟你讲哈，你还是很我觉得这段感情，我会觉得其实应该是没有办法再继续了。那所以我倒建议你，其实你可以放宽，好，放宽心，然后追求你自己，好，你自己另外的一片天呐，哈。因为这边有看到，其实你是可以遇到你的真爱的，对，你是可以遇得到的哈。那你接下来的遇到的这个感情呢，它是会很稳定的，好，是很稳定的，而且它会给你很明确的承诺，好，包括订婚或者是结婚，好，会有这样的讯息，甚至是口头上的一个承诺，好。对方可能就是年纪会比较甚至比你小，好，那应该是接近，好，不会大你很多岁，好，应该是你们很接近，甚至比你年纪轻的，然后个性也会比较单纯一点，好，那所以可以看得到，好，即使这段感情结束，你仍然有机会可以遇到你的真爱，好。好，那我们继续看哦，我们的神谕卡，别听旁人的话哈，他这边有这样子的一个建议了哈。那我相信你在这段的感情，我相信应该也会有你的同事朋友啦，会给你一些建议哦。那其实这边要告诉你的就是，其实你就听你自己的心里，内在心里到底想怎么做，好，不要去听旁人的，好，因为真正相处的是你，对，你才知道其实这样再继续下去到底有没有机会，好，当然你也会很彷徨，可是我觉得你自己应该，有时候我们都知道这是不可能的，可是就是一直不愿意去接受这个你不想听的这个讯息哈。但是我希望你能够打开，好，不管是你的视野还是聆听你心里的声音哦，你真正知道，其实你是知道的，这个到底这样的关系到底有没有办法再继续，有没有这样的机会，其实你大概可以抓个应该可以抓出一个方向出来，对，所以这边还是一样哈，就是说你不用听很多人，包括你的家人哈，给你的建议，其实你就是听看，因为你最了解哈，因为相处的是你，所以你最清楚这样还有没有机会再继续走下去。好，那当然，我觉得若是已经知道了这个是一定要切断的，那我觉得也不要拖延哈，因为我觉得你下面的感情机会是更好的，对不对？你若是没有在迎接你下一个恋情之前，把这个关系把它切除干净，其实这样也会影响到你下一个感情的运程。好，所以我觉得倒不如把它清除干净，把心净空，才有办法有空间去接受一个新人，对不对？好，那这边有提到哈，金发男子或女子哈，所以有可能呢是外国人。那若不是外国人，那也许是东方人，但是他的发色呢是比较偏浅色的。好，所以这个你可以留意一下。好，你可以留意一下，在你身边，发色比较浅的，好，那有没有可能是对方？好，那再来这边就是讲到你的计划是会实现的，对，你心里你经过这样子去统整之后，你去做一个结论，好，你该何去何从，你该怎么做，那我相信你最后做的这个决定它是会实现的，哦。好，那再来呢，你一定会遇到你合得来的人，
爱你的人，对，你们是彼此付出是对等的，好，然后不再会有这种就是很失落悲伤的感觉。接下来你的感情是一定是非常的快乐的，好，可以感受到那满满的爱意。好，所以这边有讲到大天使夏米尔，他会用你灵性上的灵魂伴侣关系去来协助你。好，所以呢，我刚刚有讲过，其实你可以多接触一些大自然，或身心灵的疗愈，让你的心灵能够更亲近，然后能够灵性能够开启你的灵性直觉、灵性觉醒。好，那再来这边又再次强调，你会有一段新恋情即将到来了哈。好，那这个恋情是会让你很充满期待的。那这边也再次的跟你建议，就是放下前任的伴侣，放下。对，我相信这个是一个不是说容易啊，做很难啊。毕竟有时候付出的感情，你是外人看来是简简单单，但实际身历其境的你们可能才能知道这有多痛哦。可是呢，一定要去清理它。对，我们必须还是正视它，而且有时候不要一直在那个泥沼里面一直去翻滚，因为那个是不会有好的结果的。所以放下，对，你放下，你才有办法迎接新的来，好，新的到来。好，那这边当然也告诉你了，其实你已经允许这件事情的发生了，对，你已经有心理上面的准备了，你即将要去迎接这样的一个结果，包括切断这段感情，把前任的把它清除的干干净净的，不要再有一些藕断丝连啊、不甘心啊等等这样的一个负面的情绪。所以呢，很快的所以其实你把它切断干净，其实你就可以很快的就可以迎接到你真正的爱情。好，那当然我们这边看到卡牌上面也提到了一直没有做人，他的意思就是有人要离开你的生活。对，没有错，我相信你应该也想清楚了，这段感情确实就是必须要切割掉的。那没有关系，离开了你势必还有新人的进入到你的生命里面那所以这段过程呢还是有一段时间需要克服的所以呢这个当然需要调整，对，还要疗伤。所以这段这个路程呢还有一段路需要去调整，但是我相信你一定可以克服的你一定要相信你是可以得到值得你去爱的感情，包括这个爱情。所以呢这是给你的建议以上就是第一组的解牌那希望有帮助到你那若是喜欢那六四帮你的解牌呢，那请给六四一些支持。那希望点开这支影片的你们呢，能帮六四订阅，还有按赞分享，甚至呢将您的爱情故事可以留言给我。因为这是一个新频道那很需要大家的支持，那六四才有动力再继续做更多的影片，然后帮助你们。那希望呢以后能够有制作出来的影片呢，大家都能够继续支持。好，那原则上呢，六四应该会一个星期会有一支影片，最少会有一支影片的发布所以希望大家多多关注六四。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面咯，那就在这边拜拜。好，大家好，欢迎来到六四密码占卜，我是六四。那今天占卜的主题呢是关于你和他的爱情指引。
好，那我们抽到这一组的第二组哦。那抽到的，我们首先先看他的主牌这是一个沉思的男人哦。好，那我们看到这张牌呢，他给我的感觉就是这是一个很有智者有智慧的人，然后也是一个聪明心思很细腻的人。你看他一直在端倪着他的手上的一个水晶饰品，仔细的品量，而且呢他是一直在思考一些某些事情他是对这个物品是非常欣赏的、喜欢的然后非常重视的，所以他一直在端倪这样物品，然后也一直在思考着这个东西。好，这个是我看到这个的牌的这个感觉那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的塔罗牌抽到了哪些牌。第一个是圣杯皇后，它逆位，再来就是权杖皇后的逆位，权杖10，然后钱币7逆位，权杖1，宝剑5，还有就是圣杯10，跟节制牌，还有宝剑8，权杖5，宝剑7，跟权杖2。好，那目前这是我们目前看到的塔罗牌那这边六四要跟大家说明一下，因为这是一个大众占卜，它没有办法对应到每一个人那希望大家就是可以截取对自己比较有益的讯息来听就可以了那不用强行的套入好，那首先呢这边呢我看到了就是你可能是一个就是心思很细腻的人，然后心很软心软，然后很容易就是多愁善感，然后玻璃心是一个玻璃心的人但是都蛮能够为他人着想的一个蛮善良的一个人那也比较敏感一些情感是非常丰富的非常丰富的一个人那对方呢我看到的是他是一个比较主观的人，比较以自我为中心的那也会比较有掌控权，然后是一个比较喜怒哀乐会表现在脸上的那做事也比较冲动一些好，这是我看到的。那对方呢他现在呢工作上面的压力是非常的大而且他目前很多的心思都放在工作上可能会有一些案子啦要他处理啦那所以看到他承受蛮多的压力心力蛮交瘁的。那当然他们可能还会有一些新的一些计划工作的计划新的一个案子要处理，那所以可以感受得到他在事业跟感情上面他是分身乏术的他是一直很难做到平衡可能他的心思会多一些在事业上，所以相对的呢在你的部分呢可能会冷落了一些你会觉得就是好像没有再这么受到重视。那因为你又是一个很心思细腻的人所以你特别能够感受到这样的怎么讲，这样的一个失落感所以特别会凸显这样的一个情绪在。那所以在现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呢，其实是
对方是一个很混乱的心情，好，心境上是非常的混乱，他可能不知道该怎么样去处理你，好，在感情上面的问题，因为他的很多的心思都是在工作上的，好，那可能也认为你应该可以了解他，好，那因为你是一个善解人意的人啊，哈，但是你也是会有情绪的，哈，尤其你是一个都把心思都放在心里头，什么样的想法比较不善，不会去说出来，都放在心里，所以对方更不了解说你内心的想法。好，那这是我目前看到，过去你们在相处的上面所遇到的一个困难点。好，那我们讲到这边呢，若是对应上面呢，你会发现就是若是完全不符合的话，那就建议你听其他2组。好，那就可能这一组的讯息就不是你的讯息。那若是你对应上来7、80还蛮符合的，那就建议你可以继续听下去哦。那这是一个大众占卜，它无法对应100%。好，那你就截取有益的一些讯息，好，你想听的讯息，或者是觉得对你有帮助的讯息来听就可以了。好，那接着呢，其实我这边看到的是，其实对方他对你其实是有未来的计划的，是有想要共组家庭这样的一个想法的。好，他不是玩玩而已，好，他是认真的，那有思考过未来你们共组家庭的一个愿景，那他也试着去调整，因为他知道他工作上面是很繁忙的，可能在这部分会忽略了你，所以他有试着想调整，但是毕竟他真的还是有很多的事情都迎面而来，所以他可能是一个在公司上面算是一个蛮重要的人物，所以他可能要决定很多的事情，什么事情都必须要他来参与哦，所以他可能在这方面就没有办法这么的就是多余的心思在你身上哦。那我在这边还看到有一个少部分的讯息哦，所以不用强行套入哈。你看有没有这样的状况哈？那就有可能他还有心仪另外一个心仪还有一个心仪的人的对象。那这个对象呢，他并没有公诸于世，对，但在他心理上面曾经有衡量打量过，曾经有盘算过，到底对谁才是适合他的哈。那你看我们刚刚抽到这个沉思男，你可以发现他一直在看着这个物品，然后一直若有所思的在想着要怎么样去处理这件事情。那所以可以看得到有竞争者，然后当然这个他并没有把这件事情告知你，所以你也许还不清楚，也许不知道这件事情哦，但是是有这样子的情形。我看到的是有第三者的出现，有第三者的出现。对，所以这个部分呢，对，好，那当然就是他也是一直放在心上了哈，然后但是他也在权衡之中，也在去思考要如何去做取舍哈。好，那这边我再提一下哈，我们这边的星座能量呢有巨蟹、双鱼、那金牛、水瓶、双子，还有火象星座的牡羊、狮子、射手，这样的能量。那这是星座的主要的能量，那若不是也没有关系。好，
好，我们再继续看一下那我们在雷诺曼卡上面呢，其实呢，我们是已经可以知道你最后未来这个男生不一定是男生了这个对方呢，他会做最正确的选择他会做选择的他会有心里一个盘算的，他其实是重视你的他并不是真的想玩，他只是想要认真的去思考最适合他的人所以他会有最后他会选择，他是会有正确的选择。那我这样看下来，其实他是会选择你的因为他才知道你是非常爱他的所以他在这边他也会做一个清理对于不属于他的这样的一个关系，他也会做一个切割他会做一个处理的。好，那我们再继续看神谕卡有给我们什么样的一个建议啦这边我们看到有灵魂伴侣、双胞胎这样热情恋人那这张神谕卡其实我们就可以很明确的知道其实你跟他是注定的，天上注定的那你们彼此呢都会蛮有欣赏对方的点然后也真的是对对方是有怎么讲，是两情相悦的是好的对对对所以你们是非常非常的适合的一对。那我们再看到业报的记忆阻挠，这个部分我必须要特别再跟跟大家再说明一下这是跟你的前世因果有这样的一个相关那这个可能需要你去消除一些不好的记忆不然它会一直带到现实，让你在很多的感情面上面会遭遇到过去所经历不好的一些阴影所影响所阻挠，然后会干扰这个好的能量到来。所以这边建议说，其实你是真的必须要净化你的这个能量，让你的能量能够干净，然后把那些不好的记忆其实都把它褪去不要一直放在心上因为我觉得过去就是过去的那要相信自己会遇到最好的要给自己这样的一个正能量，那你就一定可以遇到好的。所以这个课题呢，这个业报这样的一个课题，可能你要先去处理处理完了之后，你才有这样的一个能量这样的一个好的能量去迎接好的未来这是我所看到的所以这边给你建议一下。再来我们看到会给你一个建议，就是说找个时间，然后跟对方去个小旅行然后好好的面对你们之间的问题。那我会建议你若是你有心理上有什么样的想法感受，其实可以透过这样的一个旅行，大家都放松，然后不要有任何的工作啦其他的事项啦去影响到你们，就你们两个就好好的去度个假期然后在氛围非常不错的情形之下，大家可以点个蜡烛啦不管是在就是好的氛围下面呢，你们可以说出自己的一个想法，那你们自己的感受，你们的需求，甚至呢可以共同讨论你们未来的一些梦想那我觉得透过这样子的一个好好的谈，会改善很多一定可以改善到你们之间的关系，可以让你们的关系更紧密，然后连结得更好，然后很多事情不好的能量也会因为你们这样的坦诚，然后把事情说开来，其实会有改善的。好，
再来就是要告诉你，就是这个感情其实是值得等待的哦。虽然这中间可能过去、现在都还是一直有这样的不开心的不开心的能量在，或者是你们可能还是会有一些争吵哦。那但是这个都是一个过程而已那这个感情在未来其实是会更怎么讲，明确干净，而且它的能量是好的，所以这个感情是值得去等待的。虽然这个过程当中还是有一段时间需要去克服，好去适应的，可是我觉得看得出来你们之间是好的能量。好，那只要把一些不好的能量稍微做一个调整，其实你们就像前面讲的，你们就是灵魂伴侣了。那没有什么是过不了的。就是自己的心魔把它讲开来，多鼓励你很多事情，因为这边可以看得出来你们两个个性是截然不同的所以很需要沟通，因为你们是两个属性不同的个性，那要在一起其实有很多的东西是需要调整适应的，所以我觉得不要放在心上。那有很多的话，那找一个好的地方，好的氛围，然后好的心情，然后去把它说出来。我相信在这样的环境下、情形下，一定可以改善你们之间的关系。好，那再来这边还看到一个敏感度这边讲到的我这边念一下大天使汉尼尔他说，你现在对能量与情绪是非常敏感的，尊重你自己与你的感觉。好，那这边我想要跟你提醒的就是说你要把你的焦点放在你身上因为我觉得你对这段感情付出的蛮多的然后都会为对方着想然后可是这边要告诉的是，你可以把焦点放在你个人身上，有时候感情彼此是很忠诚的只是可能忙于对方有事要忙，那可能在这方面就忽略，所以我倒建议其实你可以多关注在你自己身上你自己也可以做一些调整，对不对？去学习一些新的东西好，那去学习嘛，好，那去进修啦，去学一些专业啦，语言语文都很好，那就是让自己能够有另外一个的目标，而不是你所有的目标都在他身上那我觉得这样子其实也不是一个很健康的感情然后让自己更有价值提升自我的价值，然后呢当然也很鼓励你去到大自然去做一些身心的疗愈那这样其实在自然而然你就可以把你刚刚我们提到的前世的因果业报这些，然后阴影可以做进一步的探索，然后释放一些负能量，其实对你们之后再交往的话也会很好你的能量是干净的，而且是好的能量，正能量，其实对彼此都是会有加分的好，所以在这边很鼓励你，就是可以把焦点放在自己身上。好，再来我们就看一下那个时间点我们是看到了，这个时间大概就是还需要一段时间了但是没有关系我们不要急，坚持才是最重要的只要你认定这件事是值得的，那你就坚持下去千万不要很急，然后因为想要赶快得到一个答案，或者是想要马上的看到这个结果然后所有的做错了一个错误的决定那所以这边有讲到啦不要冒险所以不要冒险可能就是要跟你提醒，就是说很多的决定呢都请你多方的去
听取别人的建议，比如说朋友、同事、家人等等，不要一意孤行，也不是说一定要听别人，而是说你可以综合别人的建议，然后再做一个你自己觉得最正确的决定，然后对，因为我相信这个感情其实看起来是很值得期待的所以遇到这些困难其实都是很正常的那只是把它调整一下把很多的心结说出来，然后希望对方如何配合，能不能折中取舍，然后大家都退一步，其实哪一个对不对？哪一段感情，哪一个夫妻，他们是永远就是天衣无缝的，就是非常配合的很好，一定都要有一些牺牲，然后这样子，我觉得这个感情才能够维持的长久，你说对不对？好，那这就是我们第二组的解牌啊，希望有能够帮助你解答到你的困惑那在这边呢，那六四呢，想要邀请点阅这支影片的你们，然后看到现在很感谢你们。那也希望你们若是喜欢这支影片的话呢，能多给六四一些支持因为毕竟六四这个频道是新频道，然后希望若是喜欢这支影片，能够帮六四订阅、按赞、分享，还有留言给我那可以在留言里面告诉我你们之间的感情故事，我都很乐意听的，我都会看的那以后六四大概每周都会有一支影片的上传那希望因为蛮忙的那希望能够固定在每周都会至少有一支的影片，那也希望看影片的你们能够继续的支持我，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咯，好不好？拜拜。大家好，我是六四，欢迎来到六四密码占卜。那这是我们抽到第3组的牌卡，然后我们今天的主题呢是关于你和他的爱情指引。好，那首先我们先来看到我们第3组所抽到的主牌它是一个太阳牌。哇，这个是一个很棒的能量它的能量是光芒万射的然后非常的有自信，然后感觉到它是一个新的开始能量满满然后充满着快乐、开心，然后当然也是心想事成、梦想成真的一个能量所以非常的好。那我们就来看一下呢第3组他抽到塔罗牌有哪一些首先是钱币骑士，再来就是皇帝牌的逆位，魔术师、愚人牌，还有圣杯皇后的逆位，以及圣杯侍者再来就是宝剑公主、恋人牌、月亮牌、权杖3，还有圣杯公主，以及宝剑的王牌。好，这边的星座我大概可以先讲一下这边的星座大概有处女座、巨蟹座、天蝎，还有双鱼，这是水象的。然后风象的话有双子、天秤、水瓶，然后还有火象的牡羊。主要的星座能量有这些。那当然，你如果不是这些星座的话，没有关系这只是一个参考而已好，那所以还是要强调，这是一个大众占卜它没有办法对应到每一个人好的情况，那没有关系，我们大概就是选择自己比较有益的讯息来听，或者是完全不符合也没关系，可以选择其他2组来听听看。好，那我们就来先看一下我们所看到的牌意首先呢，我在想这样子的一个牌
就是看起来他是一个怎么讲，还蛮刚开始的一个爱苗，还不到真正已经进入感情的，它只是一个是暧昧的阶段，或者是刚开始的阶段，对，初认识，然后都还蛮喜欢对方的这样的一个阶段，那所以呢，其实你已经对这个对方已经就是暗中观察蛮久的，喜欢蛮久的，都偷偷的喜欢，偷偷去打听他的消息啊，然后去对他的一切你都非常的在意，因为你非常喜欢这个人，然后但是这个对方呢，其实也是蛮有距离感的，他不是那么容易的接近，他的亲和力是够的，只是说他不是那么，因为他所表现出来的一个个性特征其实他是一个蛮受到很多人喜欢的人，像他是有很聪明啊的才智啊、才华啦，说话也很风趣啦、幽默啦，然后长得又很不错、有魅力的一个人，那所以你会被他的这样子的一个外形啊，还有他的一个样貌，他展现出来的一个才华，你非常非常的喜欢，你非常的欣赏他，所以你对他的一切你都非常的怎么讲，很有好感，非常的有好感。但是为什么说他不是那么容易接近？因为他其实还算蛮多活动的，他是一个蛮活跃的一个人物，他不是一个就是乖乖很宅男呐，他是一个蛮活跃的，就是蛮风云人物，可以这样讲了，但是他是一个不喜欢受拘束的人，对，他不喜欢有框架，就是怎么讲，就是很呆板的一步一步的就是做事情，他是喜欢就是比较有挑战性的，那所以其实这个对你来讲其实是你的很致命的吸引力，你很喜欢这方面的这样的一个特色的一个人，但是呢又想到他其实真的很受大众的欢迎，所以要得到他其实也不是怎么讲，你会很担心害怕他到底喜不喜欢我，我若是表白我的成功有多少啊？他那么多人喜欢他，一定不会喜欢自己，你会在心理上面一直对自己的否定，然后一直觉得他很好，然后你配不上他，所以你会一直就是不敢表现出来，也不敢表达你的情感，你只能偷偷摸摸的然后去做这样子的一个观察，然后每天也是这样子，很希望每天能够见到他，然后他所说的每一句话都让你开心久久，所以可以感受得到你们是刚开始的，很刚开始的那种爱苗，刚开始的成长。那讲到这边呢，你们可以看一下然后这个有没有符合你的情况？那若是不符合的话，你就可以听其他两组来听听看那若是符合的话，我们就可以继续听下去刚刚讲到你对他是坦白讲，你非常的喜欢因为这个男人就是你的菜，
坦白讲你非常喜欢，那可以在这个牌面里面也可以看得出来，其实他也很欣赏你，他也很喜欢你，对，他对你是不讨厌的哦，好，不讨厌的，那只是你一直不太敢表达你还是非常的含蓄，然后就是都藏在内心里面不太敢说出来，然后但是你都一直都在关注他他的一举一动，其实你都很在意，你都是非常非常的在意，但是因为这样子的关系其实是非常的暧昧的，模糊不清的，他你说恋人还没有因为你们还没有到达这样的一个地步，那你说朋友是有交谈有刚开始这样子初步的认识，但是呢就是人们所说的啦，友达以上恋人未满这样的一个状态，那所以你现在目前呢都是属于比较暗恋的暗恋的一个情形。好，那但是在牌面上确实他不讨厌你，他是喜欢你，他也很喜欢你的所以你也不用太担心自己好像配不上等等那所以你会想要再有进一步的认识，进一步的想要再有进一步的关系的确立。所以呢其实这边可以建议你其实你就勇敢的跨出去，勇敢的表达，勇敢的告诉他，对，我就是喜欢你，对，我可以成为你的女朋友吗？勇敢的去表达，不要担心。因为什么？因为在这边我其实看到了，其实你在牌里面呢其实也出现了很多不错的比如说好消息的，像这个花束就代表着你是有好的消息的，有收到好的礼物的，是一份礼物，然后是一个祝福，所以这个花束呢其实对你来讲你应该勇敢的跨出去，是正向的，而且呢这个是老天安排好的，所以你其实也可以祈求上天能够帮助你胆子大一点，勇敢的说出你喜欢他，我们是不是可以成为恋人，我是不是可以成为你的男女朋友之类的，其实是可以跟老天，因为这都是老天安排的到你面前来的这一位。然后再来就是最近你也有可能会有一些搬迁迁徙的这样的一个动作，那大概还有就是也是一个怎么讲，也可以讲说也是一个好运的预兆，也是一个好运的预兆。那若不是搬迁，那就是你可能可以得到一个一样就是一个好消息。好，所以这种种呢就是其实你就不要再演内心戏了啦，应该就是对不对，勇敢的跨出去，对不对，然后表达你的爱意，对，你喜欢他，对不对，有没有机会继续交往，我觉得大胆一点好，那再来就是我们可以看到可是最近你可能要担心一点有可能就是在物质金钱上面会有一些的担忧这边有出现这样的一个暗示了就是在物质金钱上面，可能在投资理财上面可能会有一些损失，或者是你可能会有掉钱包或者是购买了一些比较大样的一些花费金额在，所以这方面你可能稍微再留意一点然后再来就是看到你就是你现在的情绪起伏，就是完完全全就是跟着对方很开心哇你就很开心对方可能今天没有跟你多说话，你可能就会非常的失落，或者觉得一天都不开心，所以你整个的爱苗是已经
被点燃的哦。那所以你一直在试探，就是说有没有这样的一个机会哦。所以对，所以我觉得你应该可以勇敢一点哦，因为这边也抽到一个惊喜哦，就是再次的确认你应该在近期是可以得到好消息的哈，你就大胆的去把说出来，大胆的去把这个关系确认哦。那这边有一个月亮周期哦，就是此时你看到这个的当下，此时呢，这个时候是你显化的能量最大的时候，所以你要善加运用这样的一个时期，然后呢，将你的愿望、你的心意，然后让宇宙能够知道你有什么样的一个想法，你有什么样的一个期望，希望它能帮助你达成。所以你可以利用在这个周期刚好它是一个满月，它是刚刚好能够把你的显化的能量更放大所以可以好好的掌握这个时机这个时段，然后把你心里所想的能够告诉宇宙，让它能够听到你的愿望，让它来帮助你达成这个心愿，好吗？好，那当然还有看到就是疗愈家庭课题那当然这有可能是你或者是对方有这方面的家庭问题那可能对父母这方面有一些的不谅解，或者是家人，那这个都是属于原生家庭的课题，可能是需要去被解决的不然这会影响到你接下来面对家庭还有家人的关系会受到影响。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可能是需要去面对它解决它，然后若是父母，我觉得可以去深谈，然后做一个原谅释放这个负能量，不要一直放在心上，然后成为你这一辈子的阴影。所以我觉得这个课题是很重要的需要是被解决的，这样对你未来的爱情那才会有帮助好，那再来就是他说可能就是这个人了，对，就是你现在喜欢的这个人，对有机会成为你未来的另一半所以你可以好好的把握掌握既然已经有这样的机会遇到了我想这也是就是老天的安排了而且呢时间就是现在，时间就是现在，正往你的路上了，所以你现在应该是正经历着所以呢好好把握掌握你的机会，认定了确认了，你就勇敢的表达，不管如何嘛，对不对？有说有机会嘛，你没有说就这个机会有可能就没了，或者甚至被别人抢走了因为刚刚一直强调其实你喜欢的这个对象其实非常的迷人有魅力的，那我相信也是很多人喜欢的但是我想他对你也是有好感的，所以你不妨在此时此刻就可以去做表达表白不用担心这个时候是属于你的好，那当然这边还有一个建议啦就是说你不要因为别人劝你什么你就害怕退缩了他一定不会喜欢我，一直自我的否定你应该展现你的自信你是有力量的你是最好的，那你要展现这样子的一个能量那才会吸引好的能量靠近你。那这边当然又提到了一个业力的部分那这个业力的部分还是一样要强调就是善有善报，恶有恶报，多做一些善事，累积一些好的能量，那你接下来你遇到的人事物也都一定会是好的，靠近你那当然你做了不好的事情也相对的会吸引到一些恶报，所以这个对你来讲，尤其这个业力对你来讲是很重要的不管如何我们要坚信善有善报，恶一定会受到恶报的
惩罚。好，所以千万不要有侥幸的心态，这个是很重要的哈。好，那这就是今天第3组的解牌啊。若是你喜欢今天的解牌呢，希望能够帮64订阅这样的频道，然后按赞、分享，甚至留言。因为这个是64的新频道，很希望点开这部影片的你们能够多多的支持，那我才有动力再继续做接下来的影片。然后64大概预计希望能够在每一周都能够有一部影片的上传，所以若是你们喜欢影片的话，请多多给我支持，那我会做更多的占卜影片，然后也希望能让你们疗愈到自己的内心，好，那让你们有更多的正能量。那好，那今天的节目就到这边咯，那我们期待下次的影片再见咯，那我们就在这边，拜拜。